石头。哪里来的破釜？给我回去！什么意思啊？网友为什么不认可我写的剧情啊？我叫季佳儿，是这家花店的店主。偶然间，我看到了《一飞难求》这部剧，穿越到古代的季仙云，竟然用现代医术拯救了一位怀孕王爷。之后他们相识、相知、相爱。正当我在磕这对情侣时，仙云，这部剧的结局也太让我抓狂了吧！什么意思啊？季仙云要和冥王的十八代子孙在一起吗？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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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干嘛要听你的？故事谁都可以写。作为这部剧的死忠粉，我要改写剧情。季仙云必须要和冥王在一起。但是在一飞的番外里，季仙云已经死了。我怎么才能让网友认可我写的剧情呢？谁能给我点灵感啊？老板，不好意思，打烊了。啊，我不是来买花的，我来咨询一件事。啊？我每年生日都会收到一束花，今年已经是第四年了，所以想来问清楚，这花到底是谁送的？您是？陆芬芬小姐啊，对，啊，是有一位先生，在我们店呢，一定就是订了四年的花。不过啊，他让我们保密，所以客人的信息我们是不能透露的。先生，是个男的，你知道是谁对吧？这个人我等了四年，找了四年，我觉得他就是害羞，不敢见我。你要告诉了我。说不定就能凑成一对呢，啊？客人，求求你了，客人的信息我们是不能透露的。老板，你就告诉我吧，老板，老板。他来我们这里订花的时候，我问过为什么要匿名，他说过一句话，我可以转告给你。什么话？他说，我的爱没变。但我的人变了，所以不能再和他在一起了。什么意思？他整容了？有故事。谢谢啊。慢走啊。他们两个人好像现实版的平行恋爱时差呀。为什么就不能在一起啊？我知道怎么写了。千年难遇的天马座流星雨撞击了地球，产生的磁场让时空发生了错乱。此时季仙云，不妙，为何天有异象？这次该穿对了吧？他在臭美什么呢？是我的大石头，这个眼神。大石头，我回来了。你干嘛呀，大石头？我才离开几天，你就想上天啊？放肆！哪里来的丰富？
来人，给我拖出去！等一下，你疯了！我是季仙云。哎呦，若曦，你又是谁啊？啊，我是麒麟云啊！你在大漠治好了我的伤，是我带你回东林的。不认识，我是季仙云。住口！这个名字可不是你随便能叫的。我就是季仙云啊，他怎么认不出我了？兰若曦，不要胡说了。仙王妃岂是你能假冒的？我没有假冒。仙王妃，我没死啊。不对不对，看来我穿的不是季仙云的身体。给我把他关起来，查查他有何预谋。这，凌霄哥哥，万万不可！他是我从关外带回来的神医啊，最近皇亲国戚里很多人都身体抱恙，留他有用处。哼，这丰富会是名医？对啊，我以前跟你说过，我是我们医学院成绩最好的学生，实习的时候我就可以端正开方了。我是个医生，我能帮你治病。你是哪里来的细作？怎么会知道本王和先王妃的对话？我，笨蛋凌霄，我是仙云啊，你竟然这么快就把我给忘了。为什么他看我的眼神这么熟悉？凌霄哥，他是不是细作，不如让他参加云医馆的考核，若他通过了考核，让他治好你和黄伯伯的病，再关他也不迟。治病？这个我擅长，只要我混进云医馆，就可以找机会让他认出我了。心里一直相信福祸皆有因，终究会练成百毒不侵。看穿千般伤与病，机关算尽太聪明，却仍然启禀殿下，刚才是我鲁莽说了一些疯话，我用性命担保，我一定能通过考核，再治好你和陛下的病。给你一个月的时间，若是治不好我与父王的病，还冒犯先王妃，我治你死罪。一言为定。怎么了，殿下？你没事吧？他怎么会在这儿？他不是回楼赛了吗？没事，谢谢。好你个大石头，敢当着我的面和别的女人眉来眼去！走吧，看我以后怎么收拾你！殿下，你流汗了，来。他究竟是谁？竟然还敢当众秀恩爱！不必了，走吧。嗯。哎呀妈呀！气得我脑瓜子疼。不行，我得缓缓。啊！这一定是他在给我暗示，让我先行撤退。别看了，走吧。该死的大石头，我一定会让你认出我来的。若曦啊，啊，这里有一些金银，
够你在路上用的了。你出了战王府的正门啊，就一直往西。原来我叫若曦呀，还挺好听的。我不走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要和凌霄相认啊。因为我毕生的愿望就是进入云医馆，这是我唯一的机会。你干嘛？不愧是救过我命的女神啊！你放心，我定会护你周全的。那谢谢你啦，小云云。你今天叫我小云云，好奇怪啊！我以后呢，就叫你这个名字啦。好啊。那我们走吧。哎，若曦啊，你真的有把握吗？这里的考官可是全天下最优秀的医官，你若有半点差错，我哥他可不会放过你的。放心吧，你要相信我。我帮你打听了，今天的主考官是云医馆新晋第一圣手纳兰百川。纳兰百川，没听说过呀。这人刚来不久，因为行医风格大胆，不拘小格，引起过很多争议。哦，但他最后总能用奇怪的方法将人治好。听起来和我的风格有些像啊。哦，若曦啊，我还打听出他将先王妃纪仙云视为至高无上的存在，所以你千万不要乱说话，一旦惹怒他，你的考核也就凉了。这么说，我都有粉丝了。若曦啊，我跟你说话，你听到了没有啊？听到了，听到了。放心吧，我不会出差错的。走吧。一会儿考试的时候呢，这个白纸再帮我多加三分。你先下去吧。谢纳兰掌监。纳兰掌监，他就是纳兰百川，这气质还不错。小王爷，纳兰医官。小粉丝，小粉丝，快到偶像大大碗里来。怎么一直冲我笑？难道想色诱我？哦，原来是你啊！没错，我就是。走后门，来考云医馆。我需要走什么后门呀？若曦，不是说了不让你乱说乱动了吗？考试就该去考试去的地方，还在这站着。挺高啊。姐姐，别再说自己是纪仙云了，还是好好准备考试吧。开始吧。请开始吧。你们这些老古板，没听到他说可以开始了吗？无关人等不得干扰考场，否则考核立即取消。考试开始，在这炷香燃尽之前，必须完成所有考核，否则算不合格。那你为什么不说完考试规则才开始计时呢？你是在浪费我的时间。哎，你这是在干嘛呀？如果你觉得你的时间可以浪费的话，我可以给你慢慢、慢慢、慢慢解释。不生气，不生气。为了凌霄，我先忍忍你。提问吧。我问，这四气五味各都是什么？四气即寒热温凉，五味即酸苦甘辛咸。我再问，
这藜芦与人参、沙参、丹参、苦参、玄参相反之外，还和哪几味药相反？哼，这就想难倒我。细心，芍药。好厉害，热心。不错，来，尝一口。这汤有何不妥吗？这碗汤里有枸杞、银耳、红枣，这红枣就是这碗汤的不妥。枸杞平补阴阳，银耳滋阴为主，但是如果加了红枣就容易生湿气，大多数人都不太适合。不错，此子可教也。这才刚刚开始呢。芍药。是。手给我。哪里不舒服？咳嗽，咳嗽不止。看你脸色发黄发暗，你伸一下舌头给我看。舌苔有纵纹。你咳嗽多长时间了？半个多月了，也一直不见好。你是有什么烦心事吗？是有一些。前些日子和那人吵了架，他搬回娘家去住了。你的咳嗽呀，不是肺病，而是肝病，肝郁。你脸色暗黄，舌有纵纹，就是肝郁的表现，跟你啊生闷气有关。我一会儿开副汤药给你，喝了之后很快就见效了。不，我不爱吃汤药。那你回去之后拍打大腿内侧的肝经，但是这只是缓解，汤药你还是要喝的。如果很想你内子呢，就赶紧去趟娘家把他接回来。那便多谢大夫了。不客气。看得对喽。想不到他还真有点本事。不错不错，不用考了，这女娃我要了。你呀，跟我回去当徒弟去。多谢老先生好意，但是我想堂堂正正的通过考试，当一名和您一样的大夫给殿下看病，而不是只做一个学徒。有骨气。可以进行下一项了吗？纳兰掌监，你出题目考考这女娃吧。哎呀，若曦为什么又跑到云泥馆来考试了？得想办法让她知道我在这儿。这三个桶装着阴阳水、药师水、刀水，你得分辨出哪个桶里装的是什么，并且告诉我哪种水可用于早晨的涌吐药当中。原来这张脸长这样啊，怪不得凌霄认不出我来。左边这个呢是刀水，中间这个是阴阳水，右边这个呢就是药师水。那么作为涌吐药的是这个。若曦，若曦，打偏了。对不起啊若曦，我只是想让你注意到我。若曦，若曦，若曦。镜子，啊，你帮我去拿镜子。哦，啊，这到底是谁的脸啊？长得还挺好看的。凌霄要是知道我是季羡云，他会喜欢我这张脸吗？要是喜欢了，他算不算出轨啊？
若曦啊，你做噩梦了？哦，头有点晕。是不是发烧了？可能是吧。小云云，我到底进没进云医馆啊？我也不知道，最后一道题还没有公布答案，你就晕倒了。啊！可是我好想赶紧进医馆，想办法找殿下呀。小云云，你跟我说说，殿下现在的情况。你要干嘛？又要说自己是季羡云啊？若曦，你真的不能再说自己是季羡云了。自从先王妃去世后，凌霄哥就性情大变，就连晚几都是因为相思之苦。为了不犯凌霄哥大忌，现在举国上下都不敢提季羡云三个字。果然是我的凌霄，我一定要进云医馆帮他治好顽疾。若曦，嗯，你没事吧？嗯，没事儿。朕的病情到底如何？启禀陛下，您乃是九五之尊，病情已经有好转的迹象。相信假以时日，病情定能得到控制。纳兰，你用心了，你先退下吧，我和太子说点知己话。是。小儿，父皇，你过来。小儿，儿臣在。我命不久矣。父皇，您别这么说。纳兰长监刚说过，您已经有所好转。他是个聪明人，用的措辞让人听着舒服，既不违心，又含蓄地表达了我的情况。小儿，其实你的心里也是清楚的，朕走之后东陵国就交给你了。作为未来的一国之君，你要保护好东陵国的疆土，保护好你的子民。父皇，儿臣惶恐，儿臣一定在挑选医术精良的医馆进宫为您诊治，您一定会康复的。纳兰，你和我说实话，我父皇病情到底如何？殿下，还望您莫要为难我。要是西风还在就好了，你们二人合力，父皇定能转危为安。陛下这病，说来确实奇怪。从脉象上看，已无大的症状，但却如您所说，陛下时常面有倦色，而这脉象和身体也明显异于常人。若想治好陛下，还得先找出陛下的病根。纳兰，传我旨意，在云医馆内进行医官选拔考核，考核者不分等级，只要有掌监医官推荐的女医官都可以参加考试，期间无特殊情况不得出宫，让他们协助你直到找出圣上的病根，化解其病痛。女医官？对，云医馆最近不是新招了一批有过人之处的女医官吗？您是说女子本就心思缜密，照顾的就会更周到，而且以你的性格，找个女医官跟你合作，你岂不是会更有干劲儿？那知我者，太子殿下也。微臣定当尽心竭力，治好陛下。仙云，你走了以后，
凌霄他过得很不好，茶饭不思，忧思成疾，整个人都瘦了一圈。如果我能像你一样，有那么高超的医术就好了，就能治好他一切伤痛。但我知道，他得的是心病。只能信药医。公主，您又在祭奠仙韵王妃了。医官说您气血不足，要少忧少思啊。我没事。医官里当归缺货了，医官给了我些桂圆，说也有补血功效，可以替代当归服用。桂圆可以替代当归。仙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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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仙云。仙云，很遗憾，我没能见你最后一面。离你病逝已有一年之久，你的忌日，举国悲痛。说好的青山不改，绿水长流，再回首，你已长眠。多想再见你一面。西风兄，吾父余毒未清，速回。圣上的安康乃是危及整个国家的大事，必须赶快找到医治的方法。如果仙云还在该多好啊。张公子怎么样了？嗨，张公子这病啊，确实是麻烦，倒并不是很难医治，就是这周期太长了。是啊，得慢慢调理才行。是啊，药性太寒了还不可以。对，咱们还是放温补的。若曦，再加一个药。若曦，若曦，若曦！小圆圆，你干嘛拦着我？你就这么直接进去啊？那不然呢？若曦啊，你别看我年纪小，但这人情世故我还是知道的。那拿着这个去找纳兰百川，他拿人手短，肯定答应你。小圆圆，你小小年纪。可不能学坏了，不然你拿什么让他再让你参加考核啊？当然是我的真才实学啦。上一次考试你就紧张的晕倒，还真才实学。哎呀，你赶紧回去吧，回去等我好消息啊，快去。哎，若曦啊。我还是早点准备让他跑路吧。哎，
的不是我吗？喊什么？你吓死我了！我吓死你了？你自己悄悄溜进来，我是不是应该报官抓你啊？啊！别呀，有话好好说嘛。嗯，我跟你啊，没话说，走。我不走。我今天来，是想问你。我到底有没有进云医馆啊？等通知，现在出去。他身上怎么会有难言的毒呢？你干嘛呀？你耍流氓啊你！大变态！哼！说。谁派你来的？凌霄哥，你看，这块就是蛮夷的聚集地，早在100多年前就已经归顺于东林了，一直都是风平浪静的。以前是以前，而今拓桑族的新族长上任，此人阴险狡诈，诡计多端，不容小觑。那也不怕，他的北边是骁勇善战的南岩国。西边是最善奇门异术的楼赛国，都是咱们制衡他的法宝，谅他也不敢造次。那如果他跟其中任何一个结盟呢？这种看似的平衡，不但不复存在，而且会生出更大的威胁。不可能的，南岩是东林的附属国，而楼赛向来与咱们交好，两国还保持着和亲的传统。哎，他的倾城长公主现在不就住在你的瑞德宫吗？听说皇上和各位大臣都很欣赏她，要把她配给你做新王妃呢。不要乱讲，咱们回归正题。林云，你记住，治国安邦在于斡旋和制衡，没有永恒的平定，切不可掉以轻心。尤其是你边关的这些将士，更要小心，切不可。凌霄哥，你头疾又犯了。小问题，不碍事。什么？是不是？那谁派你来的？那谁？你在说什么呀？我都听不懂。难道真不是他派的？但肯定是我们的人，还是留在身边仔细观察他的意图吧。让我给你一次机会呢，也可以。不过，你要告诉我你的真实身份是什么，有半点虚假，我让你这辈子都进不了云医馆。你真的想知道我的真实身份？真的。只要我说了，你就再给我一次机会。快说你。我是季仙云。哦。季仙云啊。嗯。啊，好好好。走。等等我开玩笑的。其实我也是他的粉丝。你是他的？哎呀，不是吃的，我的意思是，我是他的崇拜者、追随者。你也是啊。
我就说嘛，你怎么可能是季羡云？你看，这是他的画像。嗯，你可比他丑多了。你才丑呢！哎，你有多喜欢他呀？哎呀，可以说他的事儿，我全都知道。那可不一定，我知道的肯定比你多。哟，行啊，啊，今天在季仙云的画像前面，我就让你知道什么叫做自惭形秽。等着啊。嗯。哎呀，我居然还有粉丝呢。伤口有冬雪白头，风花雪月覆天下，他有他的神奇，他心事渐浓，转眼又是秋，青色白衣要天明，他有他繁华，直至落天涯，曾经的约，相爱过几多久？